今天我要洗我们家的洗衣机。那像我们自己洗的话，我们没有那么专业哦，也没有那么专业的东西，所以我们以最基本的随手可得的方式来去清洗我们家的洗衣机。那我会跟各位建议说，去买这个刷子。你去美发材料行跟他说我要买染发的刷子，这个很好用哦。这个是染头发的刷子，然后可以这样刷，这蛮好用的哦，推荐给你们。然后最好是前面的它这个毛你买硬的，不要买软的哦，有一点硬的会比较好。然后就是边刷嘛，对。像我们一开始在刷的时候，我们就拿个水管，然后这样把它刷。那像这旁边的缝啊，有时候会有棉絮，棉絮会挤太多，然后这个是比较硬，我们就可以这样子直接用搓的，这样搓一搓有可能把里面的棉絮给搓出去。这个好处就是你反转的时候可以这样，然后这里我们看不到的都刷得到，有没有？还蛮好用的啦。可是不可能像专业的那么干净啦，所以自己洗的话就是大致上就这样子。好了，那我刷完了。那刷完之后，我们水里面都有很多漂浮物，我们里面的漂浮物都好脏，有没有？那么大一块，这里有一块很大块，有没有？好，那你这个到美发材料行买，这个叫染刷染头发的刷子，记得哦，前面一定要买比较硬的纤维的那种感觉，你不要买那个很柔软的，刷不起来哦。OK， 这就是我平常我们家洗衣机的保养方式。我没有花那么多钱去让人家保养，因为钱很难赚。好了，那我们清完之后，我们就用下去脱水。来，这是脱完水的效果，有没有？还是很脏，有很脏，有没有 ？OK， 那记得脱完水之后啊。这个要先把它装回去哦。好，那我们旁边这个装完之后啊，我们再把它洗一次就用一般快洗把这些脏东西洗掉就好了。OK， 那我们今天就介绍到这边喽，拜拜。